给我们拿一个吧。好，给这帅哥砍一个椰子啊。15两盒。6块是吧？对。8块一盒，15两盒喽，现切的哦。有啊，卖完了吗？现在切啊。有点是来像绿色。什么菜呢？椰子蛋。椰子蛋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开我们的主页去看一下就可以了啊。这是嘉果喽。来这轮到关系不要背债哦，嘿。懵懂啊。懵懂啊。我懵懂啊，那就是比较辛苦。好像当然是标，有落差感是不？标的有落差感就是。伊那艾米一直讲老对鸡嘛是。老不气的。要吃水果吗？现切的哦。是释迦吗？释迦对。熟的释迦点上来。来了。释迦果非常甜的一款水果，而且口感非常好。这就是释迦果。单拿一个吗？15两盒，这些水果2盒15。也是来一个是黑金刚的，粉红色的好吃。这个牌子的才好吃，10块钱2个吗？没有，5块钱2个不是这种牌子哦。打开还是拿走？看怎么切，直接把上面切的。对，这是释迦果的。是吧？就是绿色的那种。15两盒，1盒8块。给那细条吧。它同一箱的，你怎么拿？他再拿就拿回去。再给那个2个袋子。刚刚那个拿回去，你开这个箱这个吧，这多少钱？3块一盒，2盒。那个你要不好说了，一个要1两天。6块。有牙签，我帮你5块钱买不到就买30个好重，不客气。有酸梅榴莲不来开，这个拔了采点酸梅粉也好吃。释迦吃软不吃硬哦，我们这件事情就不提了。反正。我给你开好，你今天喝。这个叫啥？这释迦果，帅哥，很甜很甜。15两盒。切我的水果，卖我的水果。要大红芭乐。好，给你切几盒释迦先。这有啥呀？都一样的东西。椒盐吗？要榴莲吗？美女。榴莲要软一点还是要干一点？要软一点吧。是你说的。软一点给我选一个吧。这一盘是软一点的，这一盘是干一点的，看大小的。软一点的要这个吧。被你捏成这样，那这一盒是吧？37。我要这一盒2个。软一点的吧。软的。8盒这个21盒，其他的12两盒。这释迦果很甜，纯甜的。这熟了没？熟了，现在就可以直接吃，刚切开的。释迦不熟，这盒吧，打包。